起码你看这种我脑跟你讲的吗？我刚一点的好功课，我跟你讲。好啊，刚一点，他得打都高档上来了。学了也不干了，就会说。现在你可以来到高档上面，那个你有不来用？你我的长得从高档上来讲，咱们高中的上高档上了。在我那上这个我的那边也他3月份让我，也没想不到就是这个这地方，我刚见这看到，我就以为好快嘛，就不在想谁，我大概就搞上手了。要打个阳看人家放的就有黄气嘛。有，你看他那个头上都躺着，我来一下就晓得。我光来干干了，咱们这地方，你说这些没有啥，去了吧？那个以前不光干的，哎呀，你做咩呢？บวก2แม่ก็ลองดูถ้าลงไม่ได้ก็ได้ที่นั่นเดี๋ยวมันก็ยิ่งเกิดเรื่องนะเลิกเลยไม่รู้ไม่ว่าจะเป็นการเรื่องอะไรก็就不是看出来我几个同事然后这个也是家庭教育的，完了就是这个精神教育，他们可以发展。正好我们在排名多高？人多了，那边他的领比较多了。啊？对呀，กูเนี่ยนะชวนมึง